最近一直下雨啊，今天这个天气还算比较友好的，不是那种风雨交加的情况。今天来托尔登湖搞一个，看这个天色吓不吓人？天气预报说今天全天小雨啊，希望它是准的。别看天色这么暗了，实际上已经9点，要抓紧时间了。现在玉米好便宜啊，5块钱买了7个。这碗啊，花的，这不是糯玉米吗？还是有甜玉米的。还好，就2根糯玉米啊，掺1包这个钓鱼王的生鲜玉米啊，加点青草片，加速幼鱼。这是菜籽冰粉啊，这个东西针对草鱼、边鱼效果还是比较明显的。这个湖收费100一天，除了花斑鲢以外，其他鱼种都可以钓。所以今天的目标鱼是草鱼、边鱼。杆子用的9米霸王汉，水比较浅，只有1.8米左右。正常情况下，草鱼是喜欢在浅水活动的，1米多到3米多，再深除非打大窝子把鱼喂过去。太深的地方把鱼喂过去可能需要几天，也可能窝子白打的。3下就这么多，1.8米的水深，钩距定个20公分左右，线组6+4，钩子差不多等于12号伊斯尼吧，还是以草鱼为主。这个钩子比伊斯尼的钩条要细一点，挂1颗玉米，还是想兼顾边鱼啊。钓的里10公分，100一天，看我今天能不能上岸。哇塞，来口了，窝子打下去才10几分钟啊！哇，第一条就是草鱼。今天前途一片光明，我抄网都没装，这个鱼来的太快了。好在鱼不大呀，我就抱着杆子，你自己玩去。第一条拿下，钩距20，离地10公分，吃的是上钩。这条鱼还可以啊，这个皮毛真漂亮。窝子一次补1点，就是补个气味。我把这个线组改一下了，水浅的漂溅长直线，钓得很难受啊。这个线组要爆改。打野就来口。第2条应该也是个草鱼啊。1条值个20块，2条就40了。照这个趋势下去，今天上岸轻轻松松。这条鱼差不多溜了2分钟了，自溜自抄太费手了。我顶！这个课题做烤鱼非常完美啊，1条1顿。先抛一杆子下去，我把这碗都没找到，就这样挂钩，挂1颗。钓里里钩上的玉米很显眼的，不怕它看不到。今天这个八字环必须改掉，没有找到合适的，大的很大，小的很小。我去，这真灵啊！一打野就有口。来了1条边鱼，这条边鱼还可以，1条1盘子。这条边鱼也是吃了上钩啊。这个个体直接拎，1条1盘子。这个漂必须得改了，钓得很烦，减漂角吧，不影响使用啊。这个八字环也得改掉，太重了，飞线根本飞不起来。找了个小八字环，这个八字环钓草鱼小的点，没有更合适的，凑合着用吧。离地10公分，全飞线。笔直的3点1线，风平浪静，满天乌云。今天这场雨是逃不掉了，但是给个面子，刮风就不下雨，下雨就不刮风啊。哇，接口！哎呀，差点拔河了！我去，漂好像没了，什么情况？这不是节外生枝吗？漂真没了，应该是断了，还有节漂角。这么好的鱼情，浪费时间了。金色的草鱼啊，这条还可以。漂角断了，我现在找半天没找到合适的漂了，都长了。太小了，铅皮都剪完了。这个也小了，还是用我钓草窝子的漂吧。这个漂飞签就不要想了。我靠，压个风线都能把窝子进了，一窝子鱼啊！又搞了条边鱼，这个线组配置钓边鱼稍微大了点，但是还是能钓到。
这一条也还可以啊，直接起飞。这条也是吃得上钩，一条一盘子。这个鱼口太爽了，这条应该也是草鱼，现在应该差不多上岸了吧？不用抄网了，这样还快一些，直接拉旁边搁浅。现在应该回本了吧？7条草鱼，2条边鱼，现在还是中午啊，接下来钓的全是赚的。进去，又是条草鱼，这一条有点手感了，生拉硬拽呀，硬拖，速战速决。这条个头可以，我全点上了，这也太过瘾了！草鱼，使劲的往回拖，这条瘦长的，哇，终于来了一条有战斗力的，这条有点猛，哇，这一条啊！我靠，好像是个红尾巴！不要刮到我鱼护啦！这真是个红尾巴，活蹦乱跳的大李子。这个东西比草鱼有力气多了。我靠，真有劲！拿下5斤有没有？这条鲤鱼搞起来之后，1个半小时没口了，这么好的风居然没口了，终于来了一口，现在已经4点了，哇，草鱼！我还计划今天搞20条的，把这个鱼价干到5块钱一条，结果这么长时间没口，我靠，这条鱼瞄着我鱼护就去了，别挂上去了，挂上去就完了。出来，这一条有点分量，拿下，看着肚子吃的圆滚的，点干了，来了一群，这一条不大呀，这条上抄网的资格都没有，这个是标准烤鱼尺寸。再搞一条手竿，说话算数。手竿鱼来这么快，现在才5点钟啊！这要是晴天，7点钟都看得见。现在开始下毛毛细雨了，这一条也不大。再来1颗玉米吧，最后1颗啊！说话算数。再下毛毛细雨啊，就怕等一下下大了。窝子还剩1/3，不能浪费了，拿回去放冰箱里，下次倒窝还可以用。哎呀，晚节不保，1天没空干呐！今天一天就空这一竿呐，1条鱼没跑，收竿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15条草鱼，2条边鱼，1条鲤鱼。100的票，这应该大几十斤是有的吧？窝子成本大概10几块钱，就是因为守最后一竿子，搞得要淋雨了，下大了，这完了收不赢了。点个赞呗。